你知道吗？你的身体不需要一个军事训练官，而是一位温柔的队友。分享一个最重要的科学发现：健康的本质是自我照顾，而不是自我惩罚。当我们用严厉的方式来对待身体的时候，皮质醇会持续的分泌，导致血糖不稳、代谢变慢。当我们用温柔对待自己时，副交感神经会被启动，身体就会进入修复模式。这就是为什么温柔实践比完美主义更有效。身体在放松状况下，才能真正达到平衡和健康。你值得对自己温柔，也值得健康变美，因为这是身体最自然的需求。想要健康瘦，留言加1给我，关注我，陪你用科学的温柔改变自己。